只浅小狐狸，躺在地上没呼吸，多亏一个好心人把它带回去，等小狐狸养好伤，犯人把它放出去，狐狸心存着感激，依依不舍地离去。千年之后，小狐狸慢慢幻化成人形，发誓找到那个人报答救命恩，可惜凡人记不起，千年之前小狐狸幻化成人来报恩，千年之前救命恩。他是瘸腿的狐狸，眼角含泪看着你，不要让他受委屈，你才是他的唯一。